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伫今仔日是5月份的最后一个主日，咱大家会当聚集伫教会的礼拜堂，而且来领受上帝的恩典。嘛感谢上帝，互咱伫主日的透早有真好的天气、好的气候，来到伫教会领受上帝的祝福。求主来成做咱的帮助，互咱伫一礼拜一开始的一天，拢通伫上帝的听内底来得到大大的保守。咱还未开始分享的大声，搁再一次同心来祈祷。你要听阮的主，阮感谢你，感谢主你的引带，互阮淡水教会对正月到5月，将近要半年的时间，伫圣神的引带带领着下面，互阮大家平安嘛喜乐，嘛互阮手所做一切的工，通荣光上帝你的圣名。当阮从今仔日的礼拜，再一次来摆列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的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拍开阮的心，将主你的话语来放伫阮的心中，来成做阮的快乐。愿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求，阿门。咱伫今仔日是所谓圣3·1的主日。圣3·1的主日，伫咱长老教会真恶得有来提起。什么叫做圣3·1主日？那如果照着整个的教会的节期来算，对12月份的大降节到伫顶礼拜圣神降临节，教会对12月份到伫圣神降临节的过程的内底，拢不断来提起着圣神、圣父、圣子三位一体的概念。所以全世界伫今仔日所有的基督教会来将今仔日列做是圣3·1的主日，就是纪念三位一体上帝的做工，透过安尼来互咱整个的基督教的信仰的价值来建立伫圣父、圣子甲圣神。真侪人拢会拄着一个挑战，到底咱要怎样去解说三位一体上帝的这个位格？伫遮牧师引用一个真出名的一个神学家叫做 C.S. 路易斯，伊来安尼形容，伊讲上帝就亲像日头，然后圣子就亲像日头所发出来这个日光，圣神就亲像日头的日光所发出来迄个温度同款。我感觉这个解说非常的水，因为会当互咱真清楚明白三位一体上帝是怎样存在伫咱的生活内底。圣父上帝亲像日头，圣子上帝就亲像日光，圣神就亲像日头的日光所发出的这个温度同款。换一句话讲，咱生活伫三位一体上帝的作为内底，就亲像咱拄则所吟的圣诗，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归圣子上帝，荣光归圣神上帝，荣光归伫三位一体，荣光荣光荣光至到万万世。所以通过伫今仔日的礼拜中间，咱通过三位一体的上帝甲咱三角同在，特别伫咱的教堂内底，咱拢常常会引用着伫咱二楼后壁这三个玻璃来去解说三位一体的上帝存在伫咱的中间。我想这是一个真水的信仰，嘛是整个伫基督教内底咱真要紧的教义。所以透过安尼，就亲像咱拄则道长老所带咱读的信仰告别，信仰告别甲咱讲，我信上帝，我信耶稣基督，我信圣神。通过这款的概念，嘛，互咱伫现在的生活内底，会当面对真侪宗教的挑战，来有一个认捌，因为咱的信仰定根伫三位一体的上帝。伫顶礼拜，牧师有来甲咱大家分享，伫圣神降临节，教会的这个讲台头前会挂一条红色的布，然后伫大降节的时阵，咱会来挂紫色的布，或者是到伫圣诞节的上时，咱会用白色的布
然后伫顶礼拜有来讲到一个牧师讲到出入的所在，就是过活节应该是爱挂白色的布。所以通过安尼，咱伫今仔日个礼拜中间头前挂即块白色的布，嘛是代表讲整个咱咧讲起着教会的节期，或者是教会的礼仪、教会的事工，应该是爱用着耶稣基督做主体，透过安尼来互咱的教会、互咱的信仰的生活连接伫耶稣基督，通过安尼来互咱的信仰会当有意义。而且，牧师邀请咱倒再一次转来到伫今仔日的圣经。我邀请咱拍开咱的圣经。有早圣经的兄弟，请你拍开你的圣经。那如果你用手机的兄弟，牧师嘛邀请你来将你的手机来拍开到以赛亚书6章第1节到第8节。咱做伙来拍开咱的圣经，也是伫咱的手机的中间来看今仔日的经文。今仔日的经文来，互咱认捌到一个先知，伫主前第8世纪，这位先知叫做以赛亚。这位先知真要紧，伫整个的旧约内底，伊算大先知，因为整个的先知书66本，66章，通过安尼来，互咱知影讲，这个大所代表的是整个册卷的这个罪的意思。所以亚利米、以赛亚，或者是以西结、但以理，遮的经文，拢会当看起着讲，咱咧讲先知书的时阵，会当互咱做一个明白。总是通过伫今仔日的经文内底6章第1节，咱看起着这位先知受呼召的一个时间点，约是伫南犹大王乌西亚死的迄年。伫这个中间，咱会当去推算到伫乌西亚王的时代。伫整个圣经的记载内底，乌西亚王真少年就做一个国王，然后到当伊死，互伊的囝接班约旦，然后到伫伊的孙亚哈斯来接班的时阵，整个的国家有无共款的转变。各位兄弟姊妹，咱如果通过历代志下卷26章，会当去明白，当时圣经的背景来讲起着乌西亚王，伊其实甲当时伫北部的另外一个王叫做亚罗波安，这两个王是会当讲接续伫整个所谓这个所罗门王的时代落来的整个的朝代。伫这两个王虽然分做南北的时阵，但是因的国家的进步的繁荣未输所罗门王。所以也因为安尼，乌西亚王伫遐就开始骄傲，伫遐开始唔信靠上帝。直到伫历代志下卷26章来甲咱指出讲，这个王因为骄傲来面对着处罚。伊的骄傲就是目中无情，因为咱拢知影讲，伫圣殿，特别伫旧约的中间，圣殿敢若祭司会当入去内底烧香，但是这个王却是抢权。来将先知赶出去，然后伊到伫内底烧香，这个动作来递到互上帝的处罚，用着处罚的方式来互乌西亚王无生气。简单来讲，照圣经的记载，就是得到太哥病。得到太哥病的乌西亚王，到后来伊密带家己的宫殿内底，伫遐唔敢出门，所以就将整个伊的权力来交互伊的囝约旦。这款的经文的记载，咱嘛通对照伫列王记下卷15章。但是伫这中间，咱会当去明白整个圣经的背景，以赛亚伊所面对遮的环境的中间，是一个大家唔信上帝，都认为讲家己活伫一个真富裕、一个真好势、一个真欢喜的一个时代内底。所以伫这中间，上帝来呼召以赛亚。上帝来呼召以赛亚的时阵，上帝互以赛亚去看见着整个的这个天庭，上帝甲正天使伫遐的存在。当先知看见着天使撒拉佛伫遐有6支室，
两支石来压面，两支石来压骹，两支石在背。咱看起着讲，天使伫上帝的面前，是用着谦卑的态度来看无家己，来徛伫上帝的面头前。各位兄弟姊妹，这段经文嘛，正做伫咱长老教会咧解说整个咱的牧师的服装一个真要紧的根据。因为遮面遮骹代表啥物拢无看，干那一个唯一真要紧的物件，就是用着火炭来放伫喙唇的顶面。所以这段的经文到后来，特别伫礼拜的这个神学的内底来解说讲，牧师颔棍的这个卡达，就是通过火炭放伫喙唇的顶面，来代表讲，今仔日先知所宣讲的每一句话，拢爱用上帝来做中心。但是，当来到今仔日的经文，咱看起着讲，当上帝竞选先知以赛亚的时阵，先知确实伫这中间来做一个真要紧的信仰告别。因为先知伫第5节的时阵，伊讲：我有知的啊，我灭无啦，因为我是喙唇无清气的人。搁踮伫喙唇无清气百姓的中间，因为我的目睭有看见王万军的耶和华。先知看见着上帝，伊讲我有知的啦。既然我会当伫上帝的面头前徛伫，我是一个无清气的人，所以当咱看见着讲，先知听见着天使伫遐讲。圣哉，圣哉，圣哉！就是今仔日，这个上帝是圣洁的上帝，一个有罪的人原本是无才调徛伫上帝的面前，但是先知甲上帝的相拄，就亲像摩西来看见着上帝同款，上帝的慈悲怜悯来成做先知的气力，上帝用火炭来清洗以赛亚的喙唇。也是代表讲赦免伊的罪，通过安尼来互以赛亚会当来得到赦免。咱看起着讲，上帝竞选这个罗卜，上帝竞选这位先知，互伊的性命得到转变。先知也因为上帝的竞选来欢喜，成做整个上帝的差遣，进入到伫人群来宣讲悔改的信息。如果咱若甲第6章的经文放大来看，对第1节到13节，今仔日先知以赛亚被差遣入去到伫人群的中间的时阵，咱看见着讲上帝在专工甲即个先知讲，你去甲遮的百姓讲，第9节今仔日咱若甲经文放大来看，你去甲遮的百姓讲，恁听是要听啦。总是袂明白，看是要看，总是袂晓得。第10节，百姓的心是钝，耳孔是重，目睭看捌，免得因用目睭看，用耳孔听，心晓悟，活倒转来得到医好。上帝就是甲先知讲，今仔日你即抓去，你毋免想讲所做的工有效果。因为这百姓耳孔重，心钝，结果咱甲看11节，先知安尼热热啊，倒问上帝讲安那，主啊，安尼要偌久啊？上帝安尼来甲以赛亚讲，就算这个城市全部毁灭，地趴远，一切的人拢袂活转。总是第13节，上帝来甲先知讲，有一个圣的护卫，就是迄个树头，因为这个树头还咧留着。咱看起着讲，上帝互先知去做工，虽然做这个工无才调，互当时的百姓会当悔改来信上帝，但是上帝留一个望望，互先知持续做伊的工。各位兄弟姊妹，伫今仔日个经文带互咱有真大的一个觉醒。
先知面对的是一群固执的百姓，因对着以赛亚所讲的每一句话，唔看唔听，嘛无要来去想。因认为讲今仔日我的生活过了好好，我也无需要我靠上帝。为什么先知今仔日伫遮来宣讲有关审判的信息？如果咱来照整个圣经的记载，乌西亚来接互伊的囝约旦来接班，约旦的囝亚哈斯来接班的时阵，面对着外交的挑战，所以当时的南犹大国因宁可去挖埃及，宁可去挖亚述，安怎样都无要信靠上帝。所以透过安尼，咱看见着讲整个的国家活伫非常骄傲的一个时代，也因为安尼，百姓认为讲我只要有来甲教这个宗教的礼仪，或者是上帝所交代这的节期来守好，安尼上帝对阮的保护甲祝福就理所当然。但是相对来讲，伫这个属灵的意义内底，甚至伊爱去宣讲一个审判的信息，就是要互人通悔改。伫悔改的中间，会当看见着望，这是一个伫绝对圣洁甲完全败坏的生活内底，先知爱去做的代志。所以，当以赛亚回应上帝的呼召，进入到伫唔信的人的中间去宣讲上帝话语的时阵，咱必须爱讲，上帝是倚靠圣神来甲伊，上帝来透过圣神来甲以赛亚同工，勇敢继续进行这个无可能的进步。我想通过伫整个圣经的这个背景，整个圣经这个解说，会当互咱知影讲，先知伊若无圣神甲伊做伙同工，今仔日伊所做的一切都无采工。我想当咱回顾伫咱目前咱家己的生活内底，有太多的无公义，引起真多的罪恶。无论是整个社会外在的结果，或者是内部的因素，致使咱其实家己嘛无圣洁。相对来讲，伫教会有真侪时阵，咱拢认为讲，犯罪的人会当悔改，是真要紧的代志。但是咱往往忽略，因为犯罪所受伤的人，迄个安慰搁较要紧。教会第一，大多数的时间认为讲犯罪爱悔改，但是教会却嘛忽略，因为犯罪被伤害的人的安慰搁较要紧。我相信，这款的情形就亲像上帝咧问。我会当找什么人？什么人会当去替咱传话？这款的问题来正做伫咱现在教会生活内底一个思考。特别伫今仔日个经文第8节，我通找治罪啊，治罪要为我去。每一次看见着这段经文，特别到再一次伫今仔日的主日内底，通过以赛亚书6章第1节到第8节的经文来做主日信息的分享的时阵，除了重新互我家己都会当去认捌着整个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对礼拜的一个期待，因为这段经文其实是整个咱的礼拜一个真要紧的基础的参考。但是由倒来到伫咱的信仰生活的时阵，伫遮我也要来甲咱讲起着一个有关教会的一个故事。这个故事约略发生伫38年前，差不多40年前。咱爱知影，伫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每一间教会的设立，拢有伊的故事。伫38年前，伫台北发生一项轰动全台湾、轰动国际的一项大事。这项事就是伫1980年2月28，咱大家真熟悉，有一位真要紧台湾的律师，
叫做林义雄先生。林义雄先生，伊伫当时伊是台湾省议员，上时因为伊嘛美丽岛的事件来被告。当时伫1980年的时阵，林义雄律师的太太叫做彭素敏。彭素敏小姐去到伫景美迄个军事的监狱伫遐来看伊的先生林义雄律师的时阵，结果伫厝内却发生林义雄律师60岁的妈妈甲2个细汉祖囝被抬的这项事。我相信咱在座真侪时代对这个代志应该无生分，嘛因为这项事，我相信真侪人来流目屎。伫这项真恐怖、互全台湾着惊的这个事件的过程内底，敢若一个细囝叫做林焕君来有活落来。伫这段故事的内底，其实如果咱在座有的兄弟对这个事件有搁较深入的认捌的时阵，每一次想到，每一次拢会流目屎。伫1980年2月28发生着林义雄律师的家庭来发生灾厄的时阵，当时的总统蒋经国先生来颁布交保，互林义雄律师会当转来处理四大人的代志。转来到伫厝了后，伫1980年的年代，伫迄粒林义雄律师，伊直接走去到第一殡仪馆。我会记得我的爸公，也就是郑志玉牧师，伊来讲起着这段故事，互我听的时阵，伊写这本册叫做《行过死荫的幽谷》。伊讲起着，当林义雄这个牧师，咱长老教会的牧师陪伴着林律师去到伫殡仪馆的时阵，林律师用伊的头去弄殡仪馆的冰柜，伊伫遐用喊话的声来讲：卡将卡将，为什么你拢死了了？伫迄中间，所有的人唔知影要怎样来安慰林义雄律师，甚至林义雄律师也伫即中间暗算准备要来对伊的妈妈去到伫上帝的怀抱呀。伫即中间，林义雄律师因为被交保出来处理丧事，伫处理丧事的过程内底，当时也拄到真侪踢界。伫即个踢界的内底，当时的警备总部就来甲林义雄律师就掠转去，因为认为讲林义雄律师无专心来去为着因兜的丧事伫遐来暗算，所以一掠入去，军法的审判判12年，但是4年后放出来。伫这4年外的中间，林义雄律师的妈妈甲林义雄律师的祖囝无在调安葬，并在第一殡仪馆的冰柜内底。伫这个过程的中间，咱看见着当时林义雄律师伫监狱，彭素敏女士伫遐为着冰柜的租金，为着真侪生活的压力伫遐咧艰苦的时阵，当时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就来听起着讲，为着彭素敏女士要纳钱缴冰柜，或者是讲为着生活拍官司，才会开销要卖厝。迄粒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所有的牧师，包括总会，
就发起全海内外的基督徒募款，总共募780万的新台票，把这间发生命案的厝买落来，正做伫今仔日的义工教会。各位兄弟姊妹，这段台湾的历史38年已经过，虽然咱唔知影是啥物人去正做林奇雄律师家庭的伤害，但是这段台湾的历史甲台湾的教会史甲做伙看的时阵，重新互咱去想，嘛重新互咱面对着今仔日的经文来去了解。当上帝咧问讲，我通找是罪啊，是罪要为阮去。当咱的教会欢喜甲这件发生命案的厝买落来的时阵，就是通过伫教会伫遐徛起，然后伫遐来正做一个安慰。义工教会因认为讲，今仔日阮的教会设立伫林美雄律师发生命案的这个厝体内底的时阵。阮就是要来去传和好、赦免、平安的信息。各位兄弟姊妹，我相信这个故事对着咱来讲有真大的一个激励。无论用着什么款的方式，咱拢会当来正做回应上帝的呼召。特别伫今仔日，牧师用这个故事重新互咱去想，原本是一个悲伤艰苦的所在，透过教会伫遐的设立，互这个所在有平安甲恩望。原本是一个充满希望的一个所在，却因为教会伫遐设立，来正做是一个有生命的场所。若是安尼的时阵，当社会有需要的时，咱伫倒落；当教会有需要的时阵，咱伫倒落；当咱的身边有人有需要的时阵，咱伫倒落。我相信通过今仔日的这个故事内底，帮助咱重新去想，帮助咱，互咱去想讲，到底咱的生活、咱的所行，敢有用着耶稣基督的福音做基础？特别咱教会行事历准备要进入到第6月份。代表咱还阁有半年的时间，就来煞2018年。牧师真期待咱，毋是干那拜日主日伫礼拜堂，安尼就准拄煞。是咱爱勇敢行出去，咱爱出去甲人分享，咱爱进入到伫人群，就亲像以赛亚所讲的：“我伫遮通找我。”互咱会当进入到伫人群的内底来宣讲、分享耶稣基督的福音，通过安尼来互人经历着圣神甲咱同工所带来的感动甲快乐。我相信伫今仔日是圣神降临节的最后的第一主日，这嘛是上司来提醒咱教会的事爱对准耶稣基督的福音。伫过去。淡水教会伫马偕牧师宣教的过程中，甲所有的台湾的百姓讲：“我伫遮，请找我。”过去，淡水教会伫福音广传的时阵，开拓德威教会、三支教会、淡海教会，甲所有的人讲：“我伫遮，通找我。”伫今仔日的淡水教会，咱嘛同款要挖靠圣神参与伫教会关怀，或者是古籍文化的医护顶面，甲所有的台湾百姓讲：“我伫遮，请找我。”愿主来成做咱的帮衬。当咱会当讲起着“我伫遮，请找我”的时阵，也是代表咱有份甲圣神做伙同工。通过安尼，来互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亲像以赛亚同款，欢喜伫主的面前讲：“圣哉，圣哉，圣哉！万军的耶和华，伊的荣光充满全地。”愿主来赐福，同心来祈祷。
你要听阮的主愿感谢你，因为有主你的保守，互阮淡水教会146年来，阮会当伫众人的面头前讲，阮伫遮，请找阮。我嘛要伫上帝你的面头前讲，阮伫遮，请找阮，互阮会当进入到伫人群的内底，互搁较侪人看见着仰望的记号，进入到伫教会来领受福音。愿主你来保守，愿主你来看顾，愿将淡水教会摆咧伫主你的手中，嘛恳求主你来引带阮，互阮会当伫仰望的内底继续甲主同工，伫圣神的带领内底来看见着圣神的带领。愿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求，阿门。